那你蜜会超甜吗？我的啊？所以它只是颜色一样的，颜色不一样的，一样口味的糖吗？不是吧？我以为只有里面有味道。没有啊，我不知道，我都含这个，我已经两百年没有吃了。我房间搞不好一样。没有，我拿到海球我就会丢到你房间去。你这个糖果屋。